王菲这边复出消息闹得沸沸扬扬，一副独立女性的模样。相反，李亚鹏一会儿发表声明说自己一切安好，一会儿又表白孩的娘那什么永远爱你，一副难忘旧爱的模样。中秋节刚和王菲及女儿吃过团圆饭的李亚鹏，近日被记者拍到在晚间与四五位朋友到一家餐厅吃饭，离开时李亚鹏的表情显得格外落寞，坐上驾驶位置后还一直低头摆弄手机。哥们儿，你还好吗？